出现便溏啊、面黄你在没有得到及时正确的治疗之后，肯定下一步就发展成肾阳虚。所以这个里面咱们往往还要加上黑草来温肾，脾肾同治。这是久咳在大便、小便这些方面的表现。咱们要怎么从既从肺来入手，又由从哪些脏腑来入手治疗这一类型的久咳？下面久咳呢是与脾这个脏腑有关系了。那咱们都说脾它是主运化的，在食物上，吃完食物上的一个咳嗽的一个特点，第一种情况呢是吃完饭之后咳嗽减轻了。那么但凡是与吃饭有关系的，一定是脾虚，大多数是脾阳虚。吃完饭之后减轻了，那咱们就温脾、补气健脾即可，怀莲和黄草即可。这是吃完饭之后减轻。那如果吃完饭咳嗽加重呢？咳嗽加重，这说明什么呢？吃完饭之后这胃里面有了食物，咱们是需要脾来运化的，是不是？这说明它的消化功能不好。咱们既然它消化功能不好，咱们就加山苏来帮助它消化。这是脾虚导致咳嗽的两种类型。下面还有一个久咳，咳甚则呕，也就是说他咳嗽的时候，长年累月的咳嗽一边咳嗽呢，一边就呕吐了。这个情况下咱们怎么办呢？肯定要降逆止呕，是不是？这也是脾阳虚，基本上这都是脾阳虚导致的久咳。黄草还是温脾，那么降逆止呕，咱们用紫草。紫草是食疗方当中唯一一个止呕吐的、降逆止呕的。咱们在临床和门诊，咱们给儿童治疗的时候，这个紫草咱们临床经验总结，它的止呕吐效果非常快。我们最快的时候小孩呕吐1分钟见效，1分钟见效，特别快。而且针对这个老年人，咱们在治疗他顽固性打嗝的时候，也用到紫草，它属于降逆嘛。那个时候紫草是和苏力搭配一起用，而且效果也非常好。咱们紫草降逆止呕效果有的时候急症的时候效果可以立竿见影。下一个呢是肾虚导致的久咳。肾虚导致的久咳，咱们之前已经说过几种类型了。肾阳虚导致的久咳，那么这个类型呢，久咳神疲乏力怕冷，怕冷久咳，知凉怕冷，这是肾阳虚的表现，是不是？那又神疲乏力呢？它既有阳虚体质，又有气虚体质的特点，这是一种阳气虚体质的一个表现。这种体质导致的久咳，肺气也虚寒这个时候呢，还是用怀莲来补气，黑草呢来温肾，这是针对这一类久咳，再加上杏苏、桃红和椒盐，一定不忘了咱们前面还有基础方。第19种类型是久咳、气喘、足冷窒息、口干、尿频。这个类型的久咳一样与肾有关系，但是它是肾阴阳两虚了。出现气喘，咱们说肾虚肾不纳气的时候，它就出现虚喘了。足冷窒息，这是一个到了阳虚阶段肾阳虚阶段的时候它就从脚一直凉到膝盖。那么口干呢，尿频这个往往都是与肾阴虚有关，所以这个久咳呢是肾阴阳两虚导致的久咳。那食疗方咱们肯定要从阴阳同补来入手了，桑杞滋阴，黑草温阳，然后呢麦味生津。这是肾虚导致的久咳，久咳类型有2种。第10种类型呢是临床咱们实践当中遇到的久咳的非常典型的案例，有2个。第一个是久咳湿阴了，同时他怕冷。这种久咳呢，他也是咳嗽的很长时间了，同时呢他说不出话来。这里面是咱们胡老师多年前遇到的一个非常典型的一个案例。这个案例呢，我给大家叙述一下，是一个女性她在爬陕西华山的时候爬山的过程当中，这个时候赶上下雨了，风雨交加，然后呢全身就淋透了。回家之后她就感冒了，而且发烧。在西安呢住院几天之后这个感冒的症状发烧的症状就好了，就可以出院了。但是出院呢还留下几个后遗症，是什么呢？还咳嗽没治好，没去根儿，然后呢最主要的是说不出话。但是说不出话，医院住院也解决不了这个问题，同时他还有非常怕冷。在那个季节别人穿1件单衣的时候他就需要穿2件，他比别人多穿2件衣服，异常的怕冷。这是他出院之后留下这3个后遗症。在找到我们的时候他从他爬山
这个开始到找到我们这个之间呢，已经1个多月了，所以我们认为它这是一个久咳的范畴了。久咳的范畴，我们在了解它的这个最初发病的这个经历，以及它现在临床的表现，它一直还没有汗。我们认为它久咳是一方面，它湿音说不出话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我们是认为是中医说的津实不明，津实不明导致的说不出话湿音。津实不明，津魄亦不明。津实不明是怎么回事呢？津实不明往往是肺气闭住了，而它呢，就是因为它这样一个经历啊，它最初的时候爬山的时候呀，经历这个风雨交加，风寒湿把肺气牢牢的闭住了，导致肺气不宣啊，导致说不出话，这是津实不明。那这是属于一般是肺气不住、肺气闭住导致的一个湿音。还有一种是津魄不明。津魄不明呢，往往是什么呢？往往是肺阴亏损，或者是这个肺气虚，这种时候导致的湿音呢是津魄不明。它这个类型呢，湿音我们认为是津实不明，肺内闭住了。被什么闭住了呢？风寒湿。所以我们一定要把它的肺气宣散开，是不是？把它这些湿呀、寒呀宣发出去。所以当时我们开了一个食疗方是什么？姜苏、百草、黄草、红草和黑草，一派的热药，是不是？这样的力度才能把它这个1个多月之久了这种久咳这个闭住的东西寒气、湿气给它散出去。姜苏呢是祛风散寒的，看看百草更直接了，直入肺经，宣肺散寒解表。黄草呢，因为它肺经有寒，是不是？黄草也直入肺经啊，温肺。红草它也可以解表。那它在姜苏和百草的基础上再用红草，它是能够帮助血液循环，改善体表的血液循环，加速血液循环，然后能快速的解表。黑草呢是温肾。为什么要温肾呢？因为它异常的怕冷异常的怕冷这是说明阳气虚表现了。所以这个方子咱们给它开了3天，开了3天之后呀，也是吃了1天，吃完1天之后感觉要出汗，因为平时之前一直没有汗，出汗之后呀就感觉能说出话来了。方子开了3天，1天之后出汗出透之后，声音就发出来了，就能说话了。这是咱们临床上呼吸堂遇到的非常典型的一个久咳湿音。那这是咱们给它解决，这几个方子加在一起是解决它湿音的。那在这个基础上，咱们就加上止咳的了。之后呢，就是咳嗽也好了，话也能说出来了，后期又巩固了一段补肾，那么这个怕冷的表现也好了。第二个呢是临床上见到的一个类型这个类型的久咳是以肾这个与这个久咳的表现是什么呢？口不干，舌不红，脉不数。咱们看口不干，舌不红，脉不数，这是不是寒热并不明显呢？咱们在辩证的时候，首先要辨个阴阳寒热。那寒热不明显，所有指征也不明显，但是它就是久咳，其他症状都不明显，它就是咳嗽，总也不好。这个胡老师总结呢，这种久咳临床经验总结，它一般是饮邪犯肺，饮金聚成饮，它还没到是痰呢，所以这个时候呀，咱们往往黄草就足以了，黄草来化它的饮邪，黄草可以直入肺经和脾经，温化痰饮。这个时候可以不用茯苓，咱们用黄草直接温化痰饮。病痰饮者，当以温药寒之。这个时候用黄草就可以了。这2个是非常典型的一个咱们临床上遇到的2个典型的久咳的案例，这是给大家分析出来。久咳呢，也就是这么多类型，这是给大家讲的这些类型。在久咳的食疗治疗当中呢，有几个需要注意的方面。肺脓疡，也就是咱们说的肺痈、肺结核、肺癌这3种疾病导致的咳嗽，咱们还必须要以西医为主，而咱们食疗为辅。咱们从来不排斥西医，这个时候需要西医来为主的时候，咱们就为辅。第2种情况，如果是非常严重的肺炎导致的咳嗽呢，有严重的细菌感染了，咱们还是需要配合抗生素的时候，还是建议患者要配合
适量的抗生素来进行消炎。这是肺炎非常严重导致的咳嗽。那如果是